我喜欢在海边聊生活，也喜欢在海边聊旅游，更喜欢在海边聊文化，或者是聊创业，也喜欢在海边聊蓝鱼，我更喜欢在海边聊聊天。Come on to my house, I'm gonna give you。 这里是 FM 99.5蓝屿广播电台，每周六晚上6点10分到7点的在海边聊聊天，由我伊粉为你主持，记得每周六要收听哦。收听 FM 99.5蓝屿广播电台，这里是在海边聊聊天。每周六晚上6点10分到7点，整整50分钟与你空中相约。刚刚音乐有没有太大声？这个叫做 House Music。那个歌名叫做《远距离的人》，就是像类似我们的感觉吧，就是空中跟地上的。不好意思，自笑一下。那个我们今天的特别嘉宾呢，是来自朗岛部落热类的小姐，她叫张兆玲。然后那个五爪背，她不是千金，但是她算千金。所以我们为什么要找她呢？因为要跟她聊一下关于旅游这个部分。大家有常常旅游吗？没有的话就听我们节目就好了。这个节目呢是今年1月份开始开播，然后每天的不是每天啦，是每周六的晚上6点10分到7点，然后我们会邀请很多不一样类型的朋友一起上节目，然后可以聊创业，可以聊旅游，或者是文化，好像文化好像比较少一点，下次再找多一点，大部分都是找那个当地的朋友一起来聊聊在兰屿的生活情形这样子，顺便让大家知道一下住在兰屿的人没有那么无聊哦，我们有很多兴趣可以去玩，所以留在兰屿不要害怕，你留在兰屿的时候反而你可以做的事情更多。好的，等一下就欢迎张早点小姐咯，要不要倒数
FM 99.5蓝屿广播电台，这里是在海边聊聊天。然后我们旁边这一位小姐就是丁丁小姐，然后你们想念她的话，可以去那个五爪背找她，不一定找得到啦，可以去留言。好，我们要自己拍拍手，因为这次没有那个没有音效，所以我们要欢迎那个江枣玲。然后那个，我们先问一下那个枣玲姐，枣玲姐就是你出去旅行的那个方式。先这样讲好了，你现在几岁？我现在几岁？差不多26岁，目前26岁。哎，你住兰屿很久了吗？27了，对，今年27了哦。哇塞，这样我也不能讲名字哎。所以你在兰屿多久了？我在兰屿正确如果就是长期待在兰屿的话，应该是算是大前年开始吧，就是开始在家里工作之后。没有留吗？就是短暂留了，就是可能就是算是从4、5月才开始。哦，对啊，然后就到9月份这样子，然后再去外面工作。所以大部分都是暑假的时候来。对啊，就是旺季的时候。你在外面念什么书？就是最后一堂，最后一个学历吗？对啊，就是专科啊。什么呢？护理。哦，你是护士小姐。那然后呢？有没有用到？就是你在旅游的时候有没有这个观念？会不会有用到？可能不小心。多多少少一定会啊。你有碰到什么比较？碰到之前因为其实我旅游的经验不是很多。我真正开始第一次旅游，算是就那时候我去学英文，在菲律宾。你那时候几岁？我那时候24、25，你现在27呢？对啊，就才2年前而已，这蛮近的嘛。对啊，很近啊。那是我第一次出国。你是去多久？因为我是去学英文，所以我那时候是去3个月。对，就是从11月，然后到1月底这样子。只有3个月？只有3个月而已。纯粹学语言哦。对，就是我那时候的计划是，就是一边学语言，然后一边去玩这样子。对啊。然后呢？然后就没了。然后之后我就是我结束这语言之后，隔了多久啊？好像也不到1年。我第二次去的地方也是菲律宾。我那时候当初是计划说，你第一次去的地方就是菲律宾。对。然后去那边念书。对，那时候最主要是去学英文。你知道你是去哪里？你是去马尼拉吗？不是马尼拉，我去的地方是一个叫那个Negros 的小岛。它是一个。那你那么小的话，你怎么会找到？也不是小岛，因为那时候我是在网络上找的。对，因为现在这几年吧，因为虽然说其他国家也有那叫什么那个短期的海外游学，学英文，但是因为东南亚国家的话，第一就是学费一定比较便宜。然后生活费那些什么的有的没有的。然后再加上他们当地的气候我比较喜欢。对，因为然后他们当地人也跟兰屿比较像。对啊，他们看到你的时候，他们有没有讲说你怎么那么会讲国语？没有，他们就一直跟我用当地话。对啊，可是我就一直用英文回他们，他们就觉得我很奇怪，为什么要一直用英文回他们这样子？对啊，我就一直，反正我就是每天出门都是要解释，只要遇到当地人跟我搭讪，我就要解释就对了。住哪里？他们帮你？我住学校。你是住宿生？对。所以你这是学校是你自己去找的，还是这是属于建教合作？不是，是我自己去，因为是有兴趣，然后就在网络上去找。对，其实我在几岁啊？其实我是25的时候去嘛。其实我20出的时候就是有想要去学，只是一直都没有那个机会。就是去学语言嘛。对，可是就是一直找不到那个适合的那个timing，所以这样子的话，就是你专科毕业后，你就去念，就是在菲律宾念3个月的。不是专科毕业，我是就是高中毕业，也不是，就是专科毕业之后，然后就是有稍微出一下社会，对，在外面工作一下，然后再回去念书。我没有回去念书啊，就回去游学。对，再去念，因为也还好，因为也只是3个月而已，就是很短期。而且我最主要是因为学英文的话，那只是我兴趣，我不是以
就是去专精对对去学这3个月，所以我是想一边去学一边玩这样子。如果兰屿的人对英文也有兴趣，其实也可以去那边哈。对，因为我觉得你要去学的话，就真的你要每天都要讲。对啊，要有那个环境。嘿呀，要有那个环境，不然你看，如果你在补习班念，你一出补习班大门，还不就是讲国语，然后你接触的也都是国语。所以你是一个人去念吗？还是也对啊，有我一个人其他兰屿的？哦，我那时候快要离开的时候，有一个那个东青的，是哦，就是你那个吉博埃，哦那个是平安，安哦他后来又去所以她是你的学妹。不是，他是不是念另外，他是在宿务，对啊，我是在宿务上面是虾米的那个岛，对，我也是念们不一样的英文吗也是念英文，哦，好酷哦。对啊，嘿啊，就还不3错嘞个月这样子。他是知道你在那边，所以他去嘛？好像不试试看，应该不是吧？我不知道，他好像是前面也有就有在计划了，对啊。可是我是快要离开的时候，我才知道他就是在宿务，对对对。所以你们那时候没有碰遇到面，对，哎呀。如果遇到面，应该会了不起呢哈。我觉得应该会很那个吧。就组个乐团，菲律宾乐团。所以搞不好你离开那边了以后，第一次去旅行就是菲律宾。对，就是其实我那时候我最主要就是想要回去找我朋友他们，因为在那边认识很多朋友，还有老师什么的，想说回去就是看一下他们，然后再顺便去把之前没有玩过的地方去玩次。原本那时候我是计划跟西佳佳。原本是要跟他，然后后来他因为一些因素没有办法，然后我就想说好，那不然所以我就把我们一些计划改了一下，对，然后后来我台湾的朋友，就听说就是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就听到说我要去那边，然后就是差不多2个礼拜这样子，然后他就问说他可以去吗？因为他刚好辞掉工作，然后有一段时间，对，有一段空闲，对，然后我就说好，没关系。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讨论一下，我就给他看我的那个 schedule 嘛。对。然后他就，因为我就觉得也很不好意思啊，因为我去找我朋友，然后要带着他很奇怪，所以我就跟他说，那不然我们再重新就是再定我们的那个行程。哎呀，可是其实我们那时候当初原本只有我们2个，后来他又去找了一个兰屿的。因为那个台湾的男生是之前在兰屿有打工换宿过，然后他有认识这边的当地人，他后来又找了一个野营的嘎嘎，对，然后后来就变成我们3个人。所以你第一次去旅行是3个人？对对，原本那时候是1个人，然后后来就后面又增加2个朋友，对啊。所以是你定位置吗？对啊，我们就是各自，因为我很早前面就已经计划好了。然后你们在那边集合？我们是在那个机场集合。你说哪里的机场？桃园机场啊。哦，对啊。但是是一起出发？对，一起出发这样子。对啊，他们就配合我的时间这样子。对，因为我很早就买好了。你都订，你是透过什么航空公司，或者是透过什么那个网站？因为像现在，现在有很多都有推那叫什么廉价航空嘛，对，因为那个飞行的时间很短，到菲律宾就差不多两3个小时而已，所以你不用说做那么好的，对啊，然后我就挑，因为是到菲律宾，然后它有菲律宾航空跟那个宿务航空因为我之前去游学的时候就是选宿务航空，所以比较熟悉，所以我就直接选那一家，对啊，只是宿务航空它比较因为便宜嘛，所以相对你的时间你没有办法选太好的时间，所以我们那时候出发的时候是凌晨的时候。到马尼拉哦。就是从桃园机场，就是那时候好像是凌晨的12点跟1点。那你们到马尼拉不是就清晨3、4点了吗？到马尼拉的时候2、3点嘛，对啊，然后再从马尼拉要转到我们要去的那个地方，再加2个小时多，然后到的时候就直接转飞机哦。对，所以你们没有下到马尼拉。我们没有，因为我们本来就没有要在马尼拉玩，对啊，因为那里算是比较热闹一点的地方，我们没有计划说要在那里。所以像这样子转接点的就是比如说你们从台湾飞到马尼拉嘛，然后马尼拉再飞到那个小岛，这就等于有2段嘛，是你们自己买票吗？还是？对啊，我们自己买票这样子。就你吗？就是我们就各订各的那个机票这样子。各订各的。因为我前面我就已经买好了，对，所以他们跟着你的时间走，就跟着我的时间这样子，对啊。哇，好的。对啊，因为其实，我那时候一直在犹豫说，就是要不要就是他们跟我一起这样子，因为我是很想要尝试自己一个人去旅行，因为
菲律宾我前面就去过，所以我想说第二次再去应该是还好。很熟，对。对啊，可是我又觉得好像因为这2个朋友都有旅游经验过，然后我又觉得。好像跟他们也还 OK， 可以学到一些东西，就是可能对后面之后我要去自助旅行还是什么的话，也许会有帮助。我想说那也没关系，那我们就一起，对啊。那结果你有自助旅行，就也不是自助旅，你有一个人去旅行过了吗？有啊，后来在哪里？我结束菲律宾玩之后，然后好像，然后我有回来兰屿，好像1个礼拜是2个礼拜，然后我又出去，然后第2站就是去日本。你是在讲这几年的事情呢？对啊，哦，对我是对，去年对啊，去年啊，对哎呀，因为我也是其实我的旅可是我看你的游经验不是 FB， 很好。你有跟朋友啊在日本啊？对啊，其实我那时候最主要会走的那个去菲律宾的路线就是去找朋友，对，之类。然后去日本我也想要去找朋友，对，因为我之前在菲律宾念书的时候认识一些日本的同学，然后也是就是去找他们，然后就顺便去玩这样子。所以通常就是机票啊那些你都自己来嘛，但是到那个点都有自己的朋友。对，我其实我最主要就是一边去，然后去找他们这样子。因为其实很多人旅行有很多不一样的目标，那么然后像我们这种比较大的，通常是去看朋友。你好像有倒过来哦，所以你可能再老一点的时候，你可能就会想要去看那个风景区之类的。对对，我们都是。然后像上次我们有访问过那个是江玉梅嘛，他去那个英国游学的时候，他第一天到机场的时候，他大慌了，就是慌乱，因为他不知道那个他看不到他的名字，就是因为他有他应该的寄宿家庭应该要在那边等他，然后带他出去。你第一次出国到那个菲律宾的时候，你有慌张过吗？就是要去念书的那一天，到菲律宾机场。不会耶，我很兴奋。那时候因为我们学校有人来接我。可是因为他们是写我的英文名字因为你通常都习惯看你的中文名字，所以一时之间会没有办法转过来。可是我就在那边就在等，然后我就一直在联网，然后一直传讯息问他们在哪里什么的。然后后来我们就校长见到我之后，然后跟我聊天之后，他就觉得他听到我是第一次出国嘛，然后又是这样子一个人坐飞机什么什么的，然后他就觉得我怎么就看不出来，就是有很紧张，就是会很害怕还是什么的感觉。可是我就觉得，我不知道，我可能就算我很担心还是怎样，可是我不会表现出来。对，因为我觉得到另外一个国家，然后你什么，就是就算你害怕什么，然后都就是摆在脸上的话，就是会，就是其实因为像东南亚国家，他们也说比较不安全什么的，有些地方啦，对啊，所以我就尽量。就是不要保持对啊，他们是低调的，就是尽量让自己就是看起来平静一点这样子，对啊，因为也比较方便让你好好思考这样子，对啊。所以你就是去菲律宾和日本。对，目前就是这样子。其实我那时候一直有在犹豫，但是今年实在是太多人结婚了，对，走不开。对，我就是我出去一段时间，然后我又赶着回来。我那时候从日本回来的第2天。就是隔天啦，就是假装我17号回台湾，18号就有一场婚礼了，然后我就立马就是赶到台北，我就在桃园这样子，因为我回来的时候已经是晚上了，然后就先赶到台北，然后就是去整理东西什么的，然后隔天就再去参加婚礼，然后就很累。对呀。也还好，你不是从欧洲回来呢，不然会更累，还有时差什么的。那个有没有比较难忘的？比如说第一次出球啦，不是发球啦。出球应该是还好哈。其实你像都还好呢。比如说出海关的时候，跑错线还是什么之类的。这个你像没有。没有哈。对，因为你应该去之前英文就还不错哎。因为对啊，我是有就是有一些基础啦，所以是还好。对，而且现在那个什么翻译那些什么的都很方便啊。那你带什么东西去吗？你去就是真的去旅行的时候，你是去多久？我们那时候去13天。13天。对。是一个行李箱还是背包客？没有，就是背包客的背包。你装什么吗？在里面？里面呢，就是因为菲律宾嘛。他们就是没分什么季节性，就是雨季跟夏季而已。对，所以不用带就是只要带一件外套而已。我那时候就带一件就是防风的外套，然后其他的就是短袖短裤，因为去那边最主要就是玩水，然后天气又很热，所以就带轻便的就好。女生会比较
我那时候带的东西比他们多一点点，因为还有瓶瓶罐罐什么的。对，男生就很简单的一些基本的东西，然后他们的裤子也是就很轻便因为都海滩裤，然后很快就干了，所以他们就只好像带2件还是3件而已。像我可能就带4件。对啊，裤子还有游泳的。对。哎呀，你有去学拼吗？刷拼？没有啊。应该吧哈，应该是没有。我其实我那时候到最后一天我们要离开菲律宾的时候，我才开始买。那叫什么啊？souvenir 那叫什么？礼物。对，就是当地的那个，我是看到我朋友他们在买，我就一直在想，我也要带吗？我也要买吗？是不是好像从国外好像都要带一些伴手礼回去给他们，他们会比较开心什么的。我就一直在犹豫，然后我朋友就讲说，那你就买啊，反正因为其实我们那时候因为是自助嘛，所以通常你你会尽量压低你的就是一些钱什么的，对。然后那时候还剩很多，对，然后我就在犹豫，然后后来想说好，那就买好了，我就买了一些就是观光客会买的东西。你对那个苏雾航空有印象吗？有啊，怎么了？有什么好玩？因为有一次我跟我朋友去哪里，就是去巴拉望科隆 Island， 对，然后从马尼拉飞去那边，快要到科隆 City 的时候，他们就要玩一个游戏，空姐猜谜吗？他们要问什么东西，我就要回答。我觉得那蛮酷的呢。有，跟观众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个游戏，就是那个空姐她就会站在那个就是来帮我弄人，然后她讲说我们现在要玩一个游戏哦，答对的就举手，然后你举手答对的话，她就会送你一个礼物，然后她就会用英文讲说笔，你只要身上有笔，你就要马上举手，然后她点到你的话，你就有这个礼物。我觉得来也可以做这个啦，可是可能没有空姐，可能需要用机长。机长很忙的。对，要用那个后照镜看一下，但还不错啦，我觉得这个蛮好笑的。然后那时候因为其实我第一次去菲律宾那时候我没有遇到这个，是第2次。可是第2次的时候是我们做境内的，我们从菲律宾其中一个地方，然后飞到另外一边的时候，就是我们才遇到这一个。对，然后就是你刚刚那样讲，我就突然想到他们坐在我旁边，那2个人是坐我旁边，然后他们超踊跃的，然后都是他们在举手，然后那个礼物有2、3个，然后可是我忘记他是问什么，他好像是问关于他们航空公司的事情，对吧？然后他们2个就举得超踊跃的。结果我发现他们好像也是空姐，因为后来他们因为空姐没有穿，他们空姐穿的太便服了，他们就是一个 T 恤，对，我就觉得很好笑。我们像我们兰屿啊，我们会因为天气因素就停飞。对啊。然后你在那个小岛，他们也会吧，就是可能下太大雨还是。但是我遇到的我几乎都没有遇到。有一次我们刚到一个，因为我们那一天是要玩跳岛，然后我们刚抵达第一个因为我们好像去玩3、4个岛，那我们是直接玩一个 tour，就是就一整个行程。对，就是他们帮我们排好这样子。然后我们去第一个，就是我们过去那边半个小时，我们都还在玩水，然后突然那个云就飘过来，很快，好像不到10分钟。然后他们就说这里常常有那个什么 storm。就是暴风雨啊什么的，对。这是在哪里？就是在菲律宾啊。菲律宾的哪里？你知道吗？不知道那个小岛在哪里。没有睡饱吗？昨天？没有，因为我因为就是跳太多了，所以我会搞混，但是那时候因为时间都很近。那个区域在哪里？那个区域好像是在巴拉望吗？也是在巴拉望。还是在苏雾？我有点忘记，是在巴拉望。好啊，爱妮岛。哦，对，爱妮岛很红哦，各位大家可以去玩。趁现在赶快去，趁还没有那么不要去长滩岛的时候。长滩岛比马尼拉还要贵。好，请继续。然后对，反正对，然后反正那时候就好像是那是第一次我这样玩，然后第一次遇到暴风雨，就那一次而已，其他好像都没有遇到。对，然后我们就待在床上，就全部的人，就是还有其他游客怎么样？就是大风大浪。对，然后就很晃啊。10分钟。然后可是还好没有维持很久。对啊，短暂的。可是也快1个小时啦。可是也蛮因为我们也才刚玩，还不到半个小时，对啊。可是因为我们不是小时候台风天我们也敢去玩嘛，而且不是我们的区域。对，然后我跟另外一个嘎嘎也赢的，我们还是继续在那边玩。然后因为还好，因为他那边有圈起来，就是你可以戏水的那个区域。对，我们就在那边玩，但是
几乎外国游客什么的，就是都不敢下来这样子，对啊。然后他们就一直在怀疑我们到底是不是外国人啊？怎么长得像就算了，然后连个性也这么像当地人这样子。对啊，其实我好像都还蛮幸运的呢，我觉得。对啊，我这样去玩的话。像我上次一样也是在科隆岛，我们要回来，我们还在睡觉，我们的班机是11点，可是那个导游是我们后来认识的，他因为他很爱我其中一个朋友，比较美嘛，所以他对我们很热情，然后他就大敲门，7点多，我就开门，我说什么事情，然后他说我们现在就要走了，我说走去哪里？他说去机场，我说可是我们11点才飞呢，说没有，要先去，因为昨天下大雨可能会停飞，然后就很紧张，我们就跟他去了。我们到机场的时候，差不多也是9点10点的时候，要排队，因为他们停电了，要手工检查那个 X 光，就是那个检查行李那里。我们前面因为科隆岛很小，然后我们前面有一个胖子跟瘦子，2个都是英国人，然后因为就在前面，大家也在排队，就聊天了。然后就讲说你怎么玩的，我怎么玩的，然后他们就跟我们讲说，你知道吗？他2个英国人我跟我朋友是原住民，台湾的原住民，他说你知道吗？我们前几天后每天都去卡拉 OK 唱歌，然后我们当下就应该是我们要去的才对，怎么是英国人？你们有去卡拉 OK 吗？在菲律宾的时候？可是菲律宾的卡拉 OK 都是黄的，都是红的呢。就看起来好像会，就灯光。你说看起来像在卖做黑的吗？就算不是做黑，就是会很大进去，对，因为它也很暗啊。其实那时候我们有想要去一个我们就是我们的那个民宿附近的一个那个卡拉 OK，可是它看起来就很外国的感觉，因为它是一个那个很大的那种度假村里面，然后它是那种，但是。我们原本想说要去唱，但是有人包场，它就是很像，就是有游泳池啊，然后那种凉亭啊什么，就很像在国外。可是因为其他时间，因为要去卡拉 OK 的话，当然就是要晚上嘛，对不对？对，没错。不可能有人早上去吧？可是我那2个朋友，很像都对晚上的生活好像都还好。所以就没去了。对，我们就路过看一下而已。对，就稍微就瞄一下，因为其实也很累。因为我们就是从很早就会开始，就是有行程，对，然后一直玩这样子玩到晚上。所以晚上就是可能就是好好放松的时间。晚上好好放松是几点？该不会8点就？没有，我们不会那么早，睡啊，就是。睡觉时间就是差不多10点11点这样子，对啊，因为你一定要睡饱才第2天才有。就晚一点好像没什么人了哈。对，因为那边但是我们去的那个地方都是就是比较没有那么热闹的地方，对啊，所以因为本来我们过去本来就是想要就是比较当地一点的生活。对啊，所以我们那个卡拉 OK 那个应该没有在我那2个朋友的那个范围。虽然我也想去闹闹看，但是他们有一个车子是野狼的，然后改良式的，可以坐人。说 tricycle。对。tricycle，对。你觉得兰屿可以坐这个吗？因为兰屿没有计程车啊，就是把野狼改成可以坐人，至少坐2个人啦。如果是大胖子的话，可能只能坐1个人啦。可是。不知道你兰屿的路适合吗？我觉得屁股会很痛的。而且好像有点高路哈，就是有点可能会上不。可能就是不能环岛啦，可能只有那个从机场接送到机场接送到，只能到野游，不行的，就可能1-2公里而已啊。妹妹应该坐不起来吧？我觉得会倒闭呢。那开车还比较好。对啊，坐公车就可以了啦。也是啦，然后你有发现，像很多小岛的人，就是有很多开店的人，其实都是外国人在开店，因为比较多钱嘛。对啊。然后那个像兰屿也差不多了啦，还好我们有的时候我们有自己的地，所以我们可以自己开啦。但是有些时候还是不一定。但是总而言之，就是像你们也是算5爪背的，对，你们也有在接旅游行程这些的。然后所以你这样看有什么想法吗？就是比如说带浮潜，或者是像你有去参加他们的浮潜，应该吧？参加他们的浮潜。我就去一个，就是那时候我不是有录那个影片嘛，我们跟金沙游泳，就做那一个，其他都是我们自己去玩水的行程，对。然后一个浮潜，一个跳岛，那你跳岛怎么跳？都是去
游泳吗？还是就是看？就是去，因为它最主要都是海岛嘛，所以一定会有玩水这个行程。对。然后我们会尽量选那些，就是假装有4个岛好了，我们都会尽量挑就是不要重复到的。对。因为玩水这个一定会有嘛，然后我们就会再选说，就是它那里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就是可能景观啊，还是什么，就是兰屿有在玩这个吗？就是比如说我先去那个是哪里？那个洞口是不是？有有排这个啊。就是这边浮潜完了以后再排另外一个，就是一天他可能下去了3-4个点啊，可能他都可能2-3个潜点，不是深潜哦，是潜水。没有浮潜的话就只有一个而已，浮潜就只有一种啊，深潜就会比较多，对不对？对，深潜因为跟浮潜不一样嘛。你有在国外深潜过吗？没有，其实那时候我们有在想。那时候我们那个金沙的，我们就是那个豆腐沙，我们就在考虑说要深潜还是要浮潜，可是时间很短，然后价格差很多。应该说时间2个差不多，但是价格差很多，就是价格有。你说深潜的价格跟浮潜看应该跟兰屿的也差不多吧？没有差很多，他们好像有差到3000块以上。那兰屿的不是也我说价差，对啊，没有啊，兰屿400到500嘛，400到500啊，深潜好像是2000到2500，对，也是差2000。可是时间点就时间好像就只有1小时而已。你说在菲律宾呢？就30分钟到1个小时，而且你也不能，你那个时间点只能选早上。我们之前在科隆的时候，就是在菲律宾的外岛那个小岛。我们也是跳岛，但是要去那个小岛之前哦，还没到哦，就会有一个人划船出来跟你收钱，20块。就是每一个岛他们都有入岛费啊，对，都有那个不错哈。我觉得 OK 啊，因为你哪知道，就是因为有些人的话，就算你在提倡，就有点类似，就是因为怕你会乱丢垃圾还是什么的，因为毕竟那个都是他们的那个。你觉得兰屿可不可以那个浮潜的时候也收钱一下？我觉得收钱，但是我觉得。要有那个很落实的话，对我觉得可能会很多阻扰。最主要就是大家要就是要有共识，我觉得才有办法落实下去。你知道吗？有一次我们在科隆 Island 的时候，科隆 Island 在那个菲律宾的旁边是巴拉望嘛，对啊。然后巴拉望的上面就是科隆 Island，然后我们就去那边，我们就是跳岛，然后跳到哪里就给钱嘛。然后有一个地方。他就停，我们有2个，那个不叫马夫，那个就是那个船长跟那个对，跟那个他的小帮手，然后我们也是2个，然后每一个岛都这样子，然后他就进入一个港口，然后我们远远看就没看到什么建筑，而且那个2台呢还被吹歪。我说我们就问说，为什么我们就讲说为什么我们要来这边？他们就突然吓到说，对啊，为什么我要来这里？然后他说。没关系啊，不然我们先休息一下嘛。所以他没有讲原因吗？我们就下来啊，我们就真的下来，然后我们就休息一下，全部都是垃圾，因为那是荒岛，没有人在管，因为也不漂亮什么的，所以就没有人在那里。应该是这样子，然后那个台风把他们的凉亭吹倒了，也没有人就是休息，照顾他嘛，因为也没有收钱，所以是他说因为是免费的岛，所以我们可以去看看。是去看垃圾对。但是 OK 吗？看起来景色什么？没有，就你可以就做，因为像我们其实也没有，因为我们是小岛的人啊，我们再去看小岛，其实也还好，没有什么特别的感动，但是顶多就是不一样的人种，然后不一样的讲话方式，什么一堆有的，至少人家有白沙滩，我们兰屿没有吧？所以再怎么样都会稍微享受一下，这样都是还不错。我们先休息一下哦，好，拜。Y'all trying to do
rummy and they're waking up the rocket. Keep up. Why you mad? Fix your face. Ain't my fault they all be jacking. Keep up. Players only. Come on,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ead to toe so clear. Look out. Second verse for the hustlers, gangsters, bad bitches and your ugly ass friends. I cannot preach, I cannot preach. I gotta show them how a pimp get it in. First, take your sip, do your dip, spend your money like money ain't shit. Ooh, ooh, we too fresh. Got to blame it on Jesus. Hashtag blessed. They ain't ready for me. I'm a dangerous man with some money in my pocket. Keep up. So many pretty girls around me and they're waking up the rocket. Keep up. Why you mad? Fix your face. Ain't my fault they all be jocking. Keep up. Players only. Come on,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Hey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What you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ead to toe so clear. Look out. Everywhere I go, they be like, ooh, so bad. Everywhere I go, they be like, ooh, so bad. Everywhere I go, they be like, ooh, so bad. Now, watch me break it down like, 24 karat, 24 karat. What's that sound? Come on now. 24 karat, 24 karat magic. Don't fight the feeling, invite the feeling. Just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Tell me what you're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ead to toe so clear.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ead to toe so clear. Look out. 好的，欢迎收听 FM 99.5蓝屿广播电台，这里是在海边聊聊天的节目，每天不是是每周六，每周六的晚上6点10分到7点，整整50分钟。然后旁边这个人，这个小姐是玲玲，然后我们现在刚刚在聊她的菲律宾旅游故事，现在可以聊一聊。虽然她只有去几天5天日本吗？几天11天。 11天也是可以聊了，11天呢，拜托。好，所以你是什么时候去日本的？去日本是11月份的时候，菲律宾是10月份嘛，对。对，下个月对。然后日本的话算是就是我真正第一个人自助旅行这样子，对。真正第一个人自助旅行。对啊，就是行程都是自己弄，然后也是自己去玩这样子。对，可是其实日本跟菲律宾啊，我们没有什么太特别的排那个行程。对，你就去了。我们就像菲律宾，我们那时候可能就是可能大概的那个主要地点在哪里，但是其他的就是我们在规划。我们很那个日本也是啊，就是可能是前一天的晚上才想说要去哪里。像我啦，前一天的晚上才想要去哪里？好，对，这是我的方式啦。因为我不喜欢就是限制自己。对，因为我会觉得我觉得我可能到这个点，然后我发现不是我喜欢的，我会觉得很浪费时间。所以我就是前一天再去找，因为现在不是有那个 Instagram 嘛，我就是在那个附近，我就打一个地标，然后就看那附近有什么可以去玩的。哦，你都这样玩哦？对，蛮酷的。然后就看，因为可以直接看到照片，然后一些人的那个分享。对，如果我去网络上找的话，一定很多的那种部落客推荐的，对，但是比较观光的行程。因为其实我到那边之后，连我日本的朋友也讲，就是我去的一些行程，我日本的当地朋友也讲说，他们也没去过这里。
对，所以我就是从 IG，就是从 Instagram 那边去找、啊。怎么打那个地点？就是一个景，然后就是没有，就是我可能在假装我在大阪好了，我就打 Osaka，、然后地标打出来之后就会很多照片出来，然后我就直接看小图，然后看我有兴趣的我就点进去看，然后通常他们都会打一个地标啊，对啊，就是 Osaka 里面的一个地标，然后再点进去看。然后再去，如果我有兴趣的话，我再把那个范围缩小到这个点，然后再去找这样子。我是这样子啦，但是因为可能我没有那么我不喜欢很赶，所以我就是很 free 的在排我的行程。所以你去日本去哪里了？就是我去很多地方我你记得吗？我记得啊，可是要讲细项的话，我可能会有一点那个。就大概就是你去我那时候去先是在大阪嘛，对，大阪你从台北飞到大阪。对，就是这种桃机飞到大阪那样子，然后就在大阪好像待了4天哦，4天，然后然后在大阪那段期间，我还有去。那个是另外的行程，对，那时候原本就是想说在大阪周围附近玩就好了，不要太远的地方。后来我就看到我朋友在 IG po 了一张他在那个镰仓，就是那个《灌篮高手》那个地方。我有看到你的那个火车站。然后我就上网查了很多那个，因为。那叫什么啊？我就上网查了一些，就是要从大阪到那个粮仓那个地方，对，那个就是要靠什么交通方式什么的。然后我就在网络上找嘛，可是台湾的那个，因为一开始我是用中文就是去搜寻，然后可是资料实在是有限，而且大家通常都是用那种就是花钱消灾那种方式，就是用钱。然后去补时间这样子，可是我是真的找不到更好的方法了，就只能坐夜车。对，通常他们像都是坐那叫什么，一公二郎很快的那个那叫什么？我不知道。新干线，因为那个就是那个算蛮快的。你自己买票吗？你看有日文字啊？他们有那个英文版本的，可以选英文版本的，对啊，然后。我就直接上网买，还好可以直接在网络上，就是那个巴士，他们有很多种那个高速快速什么巴士的啦，对。然后我就直接就是有很多家，对我就看那个时间，就是那叫什么行驶的时间跟那个价钱，就在那边比，然后就挑，可是起码也要坐6-7个小时，因为就是夜车嘛，就是我那时候就是10点多坐，然后到那边的时候会先到东京，我会先到东京，到东京之后，然后再坐电车到镰仓，镰仓，对，我就是这样子，然后我再从镰仓，我们本想说坐到镰仓然后就看一下那个景点，然后去玩一下，然后后来我又看到一些照片，富士山的，对。然后我又想说好，那再搭那个巴士也是快速道路巴士，再坐到那个富士山附近，然后也要坐2个多小时。从哪里到？从镰仓到富士山。从镰仓到富士山那附近。要搭巴士。对，一样就是要搭巴士这样子。只能搭巴士吗？就是你比较能够找得到的那个啊资讯。对啊，因为你不可能再去租车啊，对啊，富士山要玩什么？电车没有，我就是没有办法爬上去，下次又不是岛高山，我就是去看看景色而已。所以是远远看富士山，没有很靠近，还是还蛮近的啦，对啊，因为是在。富士山，然后就是那个湖下面这样子，对，就河口湖那附近，就是常常拍的那一个风景照，这是多出来的，对，可是因为这是我挤出来的时间，所以相对的在那边停留时间不会很多，但是我最主要就是想说，就是趁我有那个憧憬的时候就去看一下人家没有看到的地方，对啊，其实这个也算蛮观光的景点，但是我就是很想去看，尤其是那个灌篮高手那一个，对，我就是一直那灌篮高手的那个篮球场有找到吗？在学校里面啦，但是那时候是上课时间，不能跑进去，对啊，也不能进去啊，可是我也没有想要进去。所以你这是你多出来的吗？其实我有很多多出来的那个但是这是比较有对，就是比较对我比较有意义的，对啊，
富士山为什么对你有意义？没有，这是顺路啦。哦，镰仓是比较那个，比较有因为意义去完富士山之后，我就这样子沿着海线这样子回那个大阪，因为我还是要回大阪。对。对，因为我的行李什么的那你在经过那里你已经经过东京了，应该也有去东京吧？我就只是在那边停留等电车而已，因为我对东京所以你也没出去哦。就是我的意思就没有没有啊，我就是到东京之后可能就先吃个东西，在车站里面吃个东西，因为我想要赶快到镰仓。对。然后到了镰仓的时候又看一看，就是这是当天的，就是这是一天的行程嘛？镰仓跟富山还是有分两天？一天。这样花多久时间？因为我隔天还有约，所以我一定要，因为我还是要坐夜车回去啊。太酷了！你这样花多久时间？就是从大阪经过东京去镰仓、富士山，然后再折返到大阪。我那时就一天哦，一整天。就是因为你看光坐车的时间就差不多10个小时了。对呀。对啊。可是还有，因为我都是坐夜车，然后我到富士山之后，然后那时候已经下午4、5点了，然后我还要再返回去。大阪那时候我要坐公车的时候是9点10点，然后回到大阪的时候凌晨4、5点。所以你比较大的行程是哪里？大阪、京都。京都其实原本没有要去京都，因为我觉得太多观光。可是我就是第二天的行，就是我去完这个之后，然后我不是说我有约吗？对。11月十几号。那时候也是很多人。20几号了，那是20几号了。对，那时候就是人很多啊。但是我朋友就说。我有一个朋友，他是日本人，但是他从来没有去京都过。对，他是在九州，因为像这边算是什么，我忘记他们的那个点在哪，反正这边是大阪嘛，然后我朋友住在这里，然后京都在这边嘛。对。然后他从来就是都没有，虽然说他在那边就是已经生活了快30年，在日本生活快30年，可是他都没有机会去过京都，不知道是没有机会，是可能没有那个想法，就觉得没必要是这样，然后他就想说。他们就是从别的地方去大阪找我这样子，对。然后有一个也是住在大阪的朋友，他就想说好，不然我就带你们去。然后他也听到我没有去京都，所以就想说那就排一下，然后就去那边，然后就去看一下。然后我们还有去，原本我们去京都最大的收获应该就是去弄那个吧？哪一个？公园廊那个艺伎。去看艺伎。对，因为我觉得和服很普通啊，因为你台湾也可以。然后我朋友也想要，那个女生朋友她也想要，然后我们就说好，那不然我们就做这个，然后我们就。所以你没有看到艺伎吗？我们就化那个妆，对，我们去化那个妆，对，嘿啊。化全白不是？对，就全白，然后穿他们那个衣服，很重，真的，而且很累，要一直憋气，对，而且你没有办法这样，因为它这边有很硬的东西，就像护腰的，很硬，很像那个那个阿诺斯的那个他们的骨头一样，骨头白色的。对，就你没有办法这样子，因为他们就是要很端正这样子，对啊，就还蛮累的，我觉得化那个妆，然后卸的时候也很累，因为很厚啊。对啊，那个要怎么卸？要敲碎吧，敲碎。没有那么夸张，而且在化的时候真的不能笑，因为你笑的时候它干的时候它这里会有那个裂。所以它不是化妆品，它是一个涂抹的东西。有点类似，但是应该多多少少都有一点那个吧。对啊，当然，因为不能伤脸。对啊，你还有什么？就还蛮好玩的。也是的，那个我们时间差不多了，你要不要什么补充的地方？比如说，如果你要建议小朋友，也不是小朋友啦，要建议大家去自助旅行的话，要注意什么吗？我觉得，因为像我的个性的话，我就是比较大拉拉一点，然后比较想要去冒险的那一种。但是我觉得你要出门旅行的话，当然还是以安全为主啦。对啊，就是我这次旅行之后，我就会觉得说，虽然这都是东南亚国家嘛，然后就是亚洲的国家，就是可能因为我们都黄种人什么的，所以当然可能相对我们比较不会，就是对对方有那么大的那个敌意，对之类的。可是就是真的就是毕竟就是女生嘛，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要出门还是什么的话，真的就是要先做好功课啦。对啊。你觉得语言要不要加强，还是不用比手画脚就好了？我觉得多多少少语言也要，因为要是你被骗还是什么的话，对啊，因为以安全为主要的那个基准啦。我觉得啦。好。如果可以尽量。
有人可以陪你的话，如果你是第一次旅行的话，如果有人可以陪你的话，就当然更好。尽量对啊，因为我觉得毕竟2个人互相帮忙的话，对你之后的旅行会有帮助。那我想也是。对啊。好。对啊。那我们就先谢谢那个江早玲小姐，然后有什么菲律宾的问题可以找她，她现在应该是菲律宾达人，应该算哈，你比较熟。好啦。毕竟你在那边3个月，然后又去那边旅游了10几天嘛，有很多朋友，有很多朋友可以找她。然后呢，就先谢谢那个我们的亲爱的江早玲小姐，拜拜大家。谢谢卢邦娃的1分，还有我们的99.5。呀，哎呀，不要讲一下那个 FM 99.5来广播电台，预备起。不要讲，欢迎收听，预备起。好的，欢迎收听蓝屿广播电台 FM 99.5。好了，没事了。好的，各位，拜拜。拜拜。